柔，红纱掩面遮娇笑，请来郎君掀盖。欺负娇妹欲休。结折扇，结善缘，请新郎官掀盖头喽。哎呀，师尊，你这么杀气腾腾的瞪着我也没用啊，这可不能怪我。你看看你，都穿着吉服。该死，我怎么又想起那时候的楚婉宁了？新郎新娘行握冠之礼。请新郎为新娘握冠。再请新娘为新郎握冠。是了，楚婉宁总是不肯去救的，她没变，从来没变，所行所想，前世今生都一模一样。大胆面见踏仙帝君，为何不跪？来人，给他按下去。是。跪下。握冠礼成。拉倒吧，前生终究是前生。楚婉宁屈就下跪这种事，这辈子想想就够了。说要实现，需要付出的代价着实太大了。夫妇共饮一杯酒，从此天涯永不离。一拜跪天地。一之声中文配音社团出品，肉包不吃肉原著，古风仙侠广播剧《二哈和他的白毛师尊》第1季第5期。一拜跪天地。切，就算只是逢场作戏，楚婉宁那么傲的性子，估计也不会跪的。他肯定跪了。二拜跪高堂。得嘞，就是跪那俩没脸的纸人吧，那也能叫高堂啊？三拜跪夫妻对拜。嚯，师尊呀师尊，您这是在对拜，还是在砸地？拜。你对不起。结发为夫妻，恩爱两不疑。请新娘收好结发锦囊。
楚婉宁的脸色这么难看，她不会一怒之下拿着我的头发去下诅咒扎小人吧？礼成，良辰已至，送入洞房。什么鬼？这鬼四爷太他妈尽职了吧！我现在逃婚还来得及吗？走啊走啊，快点！鬼四爷，我他妈操你妈！我嫁娶之礼也就算了，怎么还他妈管别人洞不洞房啊？开什么玩笑！我要是敢跟楚婉宁洞房，这婚礼可就真成冥婚了。虽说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吧，可我这辈子想要的，不对，我这2辈子想要的人，都是出淤泥而不染的师妹，而不是这个会把觊觎她的人全部捆起来，丢进淤泥里染色的冷血魔头楚婉宁。再说了，都他妈挺尸了，尸体都僵了，还怎么洞房啊？你动一个给我看看。要不是师妹还在这儿，我早就……我明白了，原来所谓的洞房花烛，不过是将2个人封进同一具棺椁之内，然后抬下去合葬，完成所谓的死儿同学啊！请新郎新娘入洞房。过去点，你压到我胳膊了。什么呀？应该有很多比压到胳膊更重要的话吧？师尊，我们能说话啦？我设了阻音结界，外面的声音能传进来，里面的声音却不会传出去。再过去点，我的腿伸不直。哦。再过去些，你别贴着我脸。啊？不，师尊，这棺材虽比寻常的棺材要宽，可我们2个大男人躺在这儿，肯定挤啊！我现在整个人都贴在棺材板上了，你还要我怎么样啊？你，真是便宜那个陈瑶氏了，居然能和师妹困在一个合葬棺里。哼！哎，师尊，这帮妖魔鬼怪打算抬着棺材去哪儿啊？应该是镇外的土庙，和彩蝶镇的习俗一样。哦。师尊，外面的脚步声好像越来越多了。百鬼夜行，所有的合葬棺都会被抬到那里。如果我没料错的话，等到了土庙前，那个鬼司仪就会现出原形，然后从每一对冥婚夫妻身上吸取功德。哎，这么多棺材同时在镇上走，别人发现不了吗？发现不了。抬着棺材的是鬼金童、鬼玉女，鬼怪身上的东西普通人看不见。哦。哎，师尊，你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啊？刚才在厢房天问审了一个鬼金童。不是吧，这也能审？那之前躺在红棺里的陈公子是怎么回事啊？这陈家又为什么会接二连三的死人呢？不知道。鬼金童没告诉你？鬼金童说他也不清楚。啊？那……但我觉得那户人家有什么事没有告诉我们。怎么说？你要记住，土庙里供着的东西虽然邪气很重，但说到底他已经得到仙体，需要靠人的供奉才能日趋强大。为什么？仙体又怎样？上个月讲仙鬼神魔的区别时，你在做什么？我本座是重生的，哪还记得这么多年前在某堂课上自己做了什么呀？
估计要么在桌子底下抠脚，看九龙一凤踏上楼，要么就是盯着师妹发呆，或者是在想怎么才能神不知鬼不觉的把你的脑袋给切下来。回去罚抄6届见闻录10遍。啊！逃学的代价惨痛。天下众仙与神不同，神行事自由，而仙则接受束缚，插手凡间之事，必因人念。所以陈家的命案是有人求他，他才去做的。我觉得去求他的不一定是还活着的人。啊？那这个海棠花香我再熟悉不过，是楚婉宁身上的味道。楚婉宁，前世曾无数次被本座绑在身下的人。师妹我固然不忍心碰，可你却是何该被我毁的。当被我碾碎，被我撕成末微雨。楚婉宁，你现在离我这么近，我若想做点什么，你必然挣脱不了。你默然。算了吧。不好意思啊，师尊，我没想到棺材会这么开。嚯！嘿！你我他妈还不信邪了我！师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外面的小鬼们肯定走什么斜坡，这棺材壁又这么滑，抓都抓不住。背上的伤口肿得好疼啊！当心点，别再撞了。啊，这么熟悉的人，这么陌生的姿势。放开，放开，别动！楚文宁，你看，现在我比你高，力气也比你大，别说死生之巅了，整个人间都是我大仙帝君的，你还能奈我何？幻夜玉盒，北斗仙尊。我恨你啊，楚文宁，我恨死你了！可是，我也只剩你了。师尊，我必须。别说话，我们到。
好了，从这道缝隙里就可以看到外面了。啊，好。哎，师尊，你有没有觉得这土庙里的香味，还有幻境里的香味，好像和陈公子棺材里的味道有些不同？怎么说？之前我们在北山市，棺材被劈开的那一瞬间，飘出来的味道其实很好闻，没有任何让我不舒服的地方，应该就是百蝶香粉没错了。可进了幻境后，我总觉得那种味道虽然相似，却还有些细微的不同，只是一直也琢磨不出究竟哪里不一样。不过现在，我大概是知道了。你不喜欢这个味道？我自幼不喜欢香火味，所以这里还有幻境里的味道根本就不是百蝶花香，而是彩蝶镇的人拜鬼司一事烧得特制高香。你看庙前的陶土香炉里，那3支蜀香都有人的手臂粗了，这种甜腻的气味肯定是从那里飘出来的。想来是彩蝶镇的人擅长用百花制作各种香料，因此求神供佛用的香品也是在自己镇里制作的，花种又都是镇郊栽种的，所以调出来的味道才会极其相似。这么说，莫非陈公子棺材里的香味和幻境里的味道根本没有什么关系？司仪娘娘下凡，指点我等野鬼孤魂永脱苦难，得遇良人，同棺而卧，王权作伴。司仪娘娘下凡，指点我等野鬼孤魂永脱苦难，得遇良人，同棺而卧，王权作伴。师尊，你快看，这鬼司仪月下供梦台的动作倒真像那么回事，偏偏身子是泥土做的，太重了。姑娘家的，落地时却如千斤凿坑。同棺而卧，王权作伴。尔等信奉于我，供奉于我，便能得遇良缘，完成生前未了的终身大事。司仪娘娘保佑，请司仪娘娘赐婚。司仪娘娘保佑，请司仪娘娘赐婚。师尊，我记得你说过，妖仙鬼、神魔人各守6界，那这仙人为何不高居9天，反倒和地下的鬼魂为伍啊？因为他管的是冥魂，吃的也是鬼魂的供奉，鬼魂能让他功力大增，不然也不会短短100年就修成了仙神。有如此好处，他自是乐意与阴曹地府的朋友为伍。不错，开一棺材，赐一姻缘，从左手起。后因，从此为夫妇，男女相配换。不会做事就不要做，好好一个试婚词，怎么听着如此荒淫？你心思龌龊。起。只是。天伦乐，阴阳可相合，生死又何妨？这他妈的也行。哎呀，要我说这鬼司仪还做什么司仪啊？
改行得了，真正的妙手回春呐！如此荒淫之术，莫要去看。啊，那也应该是捂眼睛啊！你堵我耳朵干嘛？勿视勿听，眼睛你自己闭。师尊，你还真是，也不看看自己那面红耳赤的样子，要闭也是你先闭呀！还真把头转过去了。你干什么？不干什么呀？多大个人了，看这种东西居然还脸红？哦，不对，应该说是青红交加，好笑。师尊啊，你不是跟我们说过，动手前必须看清楚对方的能耐吗？这鬼司仪的能耐，你好歹也看看清楚啊！有何可看？不看。怎的脸皮这么薄啊？苟且龌龊，着实伤眼。那只好我来看了。哦，哎呀，这也行啊！厉害厉害！哎呦，你看就看，说什么话？啊？我以为你想听啊！你再哼一声，我现在就把你丢出去喂僵尸！